哦，玩这么久还没遇过那一只哎，不对，很多都没遇过。一二四，啊，不就一个礼拜后，一个礼拜的礼拜五。麦嘎！不要！是啊，这件衣服会被看到，是不是？会被看到，跟我说啊！不是啊，刺客一装是没有用的哦。我的天啊，那我要换掉了。更变装备。刘春雨安，Hello，引导的龙骨，哦，刺客加跑速哦，哦，对呢，有三个比较难，大的灵力鸟。然后大的急躁蜻蜓，还有一个叫什么？偷看一下。哦，没有胖一气，我已经抓好了。嗯，人生好难。哎，不是这里。有没有企？不是企鹅。小鸟，蓝色的小鸟，你有没有在这里？没有，蓝色的小鸟又没有，我们开始就刚太好笑了，直接路过被撞一下肩膀，然后就醒醒了。巨魔之地的生态，巨魔之地是由环境不同的多种环境哦，看过了。嗯，我本来有加一个兔子的社团，可是害我有点想退掉。一开始加进去是蛮开心，因为看到很多那种小兔子，然后后来就开陆续看到一大堆，就是养2、3个月后说什么家人不准养啊，或是什么跟男朋友分手、女朋友分手就不行那个没有要养啊，有的没的啊，看到就觉得哦难过，靠腰。好，没有。
我发现一件事情，我没有回家球，先回家拿。安安哦，没有回家球，回家拿个回家球。好啦，大概再摸个几分钟就可以去跟他们通话了。五、真的好久不见。HDT， 你等下剧本要打什么、啊？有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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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？没有，没有毛鸡。好，换。有欸，有有有有有，这个这个这个，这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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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有没有稀有的？没有，跳成就啦。然后他这个还有压中板。在这个环境抓到的是粉红色的，所以我没意外的话，这几天应该无聊就是会一直跑来这边抓。安安，巨大矿脉。巨大矿脉我就先不挖了，之后反正它不会不见吧，应该啦。没有，哦，我整个在野外待了两个多小时了，哎，好久没这样待了哦。卡斯因，你可不可以好好滑？要滑不滑的？然后这边又有一只，然后这里鬼爆炸菇，这边香菇也会有猫鸡。好，没有，我们换位置。结业式的时候，校长的话比较多，还是开学的时候校长？但是结业，好问题耶、欸！开学吧，那结业的话，恨不得你们赶快走那种感觉。巨大狂买，没有花啊！一直在唱这首歌，就是因为我那时候抓一大堆抖音的歌，不是抓啦，对不起，是加歌单啦，一堆抖音的歌，然后通通都不能听了，不通通啊，我就讲什么，很多都不能听了，抓。
最小尺寸，然后就你知道，就是要回忆一下你这首歌是哪一首不见了，然后就很烦躁。哦，有了有了有了，出现了！有没有看到头像这只？没抓到，我记得是会飞到这边来吧。好像会来这边。哎、欸，这是什么？啊，新的吗？金色独角仙，闪烁的。哦。哇，我真幸运。有吧？应该会飞回来这边吧？我记得。嗨，娇啊，跟我走。耶、yeah, ，小蓝哥。好了，剩四分钟了，哇，真是丰收的一个十分钟。哎、欸，他，看到了，看到了，看到了。这只是很好遇到的一只稀有宠物、欸，哎，我去。最小尺寸，哇！哈哈哈哈，这只好像就是在仙人掌争执中会出现在这里。顺便挖一下哈，啊不，没时间了。啊，不小心的，叮。哦，哦，这个是固定的啦，没了。好，那个我们换，最后来到这边，如果真的都没有的话，我们就准备开台咯。我去抓一只巨大水母，剩三分钟，没关系，我知道一下下好了。如果真的有的话，我开视讯，没有啦，不可能啊，因为我现在视讯也没有孔可以插，现在要拔掉只能把绘图板的 USB 拔掉，我现在后面超满的。还是会常梦到自己回到学生时代，然后梦一梦就觉得哦，为什么要回去读书？有没有水母啊？有没有超巨大水母啊？哎、欸，不对啊！我这只张地图有没有古龙？冰牙、冰鱼、红龙没有。哎、欸，出了！哇，认真！哎、欸，然后从哪边？早恋当然不好啊！然后来走这边吗？
早恋你只会受伤，只会难过啊！完蛋了啦！你回来！我上去一下了。喂，是哦，感觉有点有，我看到他，欸，新版啊，旧版，怎么算流风？什么意思？我怎么？你的画面是怎样的画面？旧版的，啊，聊天室有在说了，应该开了吧？那你问看看聊天室就知道了。嗯，应该是有。都是按啊。有啊，有按了，有按就按了。今天大家各种毕业，毕业，最后一天，最后一天喽！那你们在干嘛？啊，等麦块，下载麦块。等我一下，我遇到稀有宠物，我好像抓不到它。真的，超巨大水母，超巨大水母，对，飞在天上那种吗？对，听起来。我抓到了，我抓到了。呀，yeah, ，抓到了！哇，开成功，开成功！有加成， yeah. 有加成。哎，二零爆炸了吗？离开了。零爆炸。二零，你爆炸了吗？啊，有开成功。200，对，200，离开了。我刚刚还说，如果遇到的话，我就开视讯。开啦！你这个祭品开下去就只好开了。那我跟他讲，我后面 USB 孔不够插的。喂，为什么会有凋零怪？哎，我想说你们怎么看不到？有我看到那个血条出来一下又不见了，被消闪了一下哦。咦，凋零场啊！哦，吓到看到了，他已经在乱来了。哪里啊？海龟，他已经在对海龟乱来了。好贵，好可怜！太炸了，太炸了！这个场不会只有他一个，不会只有他一个。哦，有吧？我们等大家都到。好。然后感觉我们下去那动物应该全都被杀光了。没事，没有快速场啊！我现在只怕一件事情啊，就是200先被杀死了。我也觉得他应该先进不来，有没有？哎，先被网络干，先被网络杀死，他可不可以挨好几下？有没有？受得了话吗？200？哎，竞技场，受得了模式？嗯，竞技场是什么？没有，竞技场是传走的。哦，对啊，我们说不定某天也可以来玩玩竞技场模式。竞技场。剑说，先剑说，随机闪送，登录赵润宇，吓死人了！一进来看到20的脸，顺的哈，哈，没有哎，哇，所以你没有算20，不妙。哎，你最近，哇，你又飞天了，哇，他顺走了，你是最近网络不好还是跟我相冲？请选择。哇，请选择，就发现两个都是，还酷二选一，对，啊，两，Q00，200，哎，你可以在繁星到来之前努力，繁星还在抓水母，我早就抓完了，他抓到，他在弄麦块啦，他在整麦，嗯。00啊，回来啊！我现在好兴奋哦！啊，还是飞天棍呢？还是飞天状态？这样，哦，真的，20还在飞，你还是在继续使用外挂？哦哦，已侦测到外挂，已检测到危害。最近200跟我都这样，对啊，怎样？用上瘾啊，用上瘾，用上瘾，是啊，这个要戒啊，是啊，哎，我梦到我吸烟呢，为什么还要梦奇怪的？压力太大了。那我来看你梦到吸烟会是怎样啊？好，那你帮我解梦，我就是梦到吸烟，可是我又没有很上瘾，我也可以随时不抽烟的那种关系。嗯，男人梦见自己吸烟的话是一个好的兆头，好兆头。做梦者在近期之内会有财运，而且非常富有哦。Oh! Okay.
反凡是我的，你们都别想。哎呦，好爽，我也想要有钱。真好，反凡要准备养我了。哇，有什么问题？我真的有钱的话，在场都养好吗？哇，如果有钱的话，如果是有钱的话，好吗？义父有钱的话，义父。啊，那个嘞，那个嘞，你是一个人还是很多人？一个很多人，还有分哦。有分有分，你是说在场抽烟的人很多还是什么？对对对对对，就我一个人啊。哦，好吧。怎么样？比较不好啊？不好。他说很多人在一起抽烟，做梦者会受到人们的爱戴与拥护，有可能会在职位上有所升迁。哇哦！爱一个人嘞。哦，谢感谢。一个人就刚刚那个吗？对，一个就是刚刚讲那个，所以你会变都很好，都很好。我要升什么签啊？反正现在没办法升签啦。对啊，没有啊，所以你一个人，你就是发财啊。一个人发财，可以可以。哇！我知道现在有一个人最希望发财，整修他的网路。不是，他要来台湾请我们吃东西。啊！哇！玲玲，玲玲，阿里。而且不止版本，上次跟你玩别的版本也是你还是卡，感觉是跟伺服器卡了。那 IP 整个重换也没办法吗？哇，二零我们知道私下解决了，私下解决，私下打的。那你连那个国外 IP 手之类的顺吗？不理你。什么？就是你连国外伺服器 IP 手之类你也顺吗？我试试看。现在去吗？夏姐姐，你再见了，今天。好，也没关系，我们缅怀你。拜拜，要记得我。会记得你的，跟你类似的凋零怪。拜拜，拜拜。好啦，那我们今天八个人，两队对决，你可以看到头上已经有凋零怪了。头上，哇，这个岛。哦，如果你靠过来，好像比较会看到那个漂亮怪的血量。嗯，啊，这个岛的正中间，我们是玩那个缩圈，好不好？缩中间，正中间有那个凋零怪，快要好了。对，它那边有一个箱子，就是这个箱子，我们就哎放出来了。哦，就规定，如果你要拿着金苹果，你就必须要召唤那个凋零怪出来。哦。很赚，好不好？很赚哎，超赚，很赚，很赚哦。这个岛某一个树上啊，比较高的树上，我也忘了在哪一个，也有一个，好吧，就两个，就两个，因为它是缩圈嘛，我们缩中间，其实其他地方都是海，就不用管了。好，然后中间也已经有一个凋零怪了，有看到它在那。如果都召唤的话，会有三只，好不好？还有这个大秘宝，好不好？大秘宝，这值得去拿，值得去拿。好。没问题哦，那其他都一样哦，一开始就缩圈哦，是缩很快的哦。好，好，好，那就来随机分队，分队，有了，这么刺激，那也开金头颅，好不好？直接就可以吃了。嗯，毕竟有凋零在场，怕爆，哎呦，很刺激的，居然是我们三个加那个随机物资箱，让大家想要在地表去拿物资箱，好，可能就会遇到好朋友。好朋友，二零零，好，什么样的好朋友？二零零啊，二零零与我们同在。等我，我把那只改叫二零零，去命名一下。他再怎么样与我们同在。二零零。200至少那一只是200待会又打不下手啊。就算他不叫这个你也打不下手啊。打不下去啊，那个 太可怕了，太痛了。那就来哦，分开分开。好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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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破太快啦！怎么破太快？还很长远的路嘞，是假的？真的？你说明灯笼那个吗？还是什么？明灯笼它是要等很后面，明灯笼类似金羊的活动啦。嗯，嘿。
什么烂地方？哎，隔壁隔壁，等一下，凋零。要吗？要招吗？要招吗？招啊！这里要招啊！先拿，先拿，拿那就招啊！等下再拿。准备，等下，至少准备好铲子。先一点木头吧。对啊。嗯。我看到海底神殿在旁边嘞。来哦。上面那个血条的名字。200，200，200，好像200。光小做好了。丫丫有没有玩啊？哈？魔猎人啊？魔物啊？没有钱买啦，很穷啦，真的很穷。哇！他有他那个200离我们很近哎，还蛮近的。我知道他刚才卡在树上啊。哎，巧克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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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在后面。打！凋零山庄，他招了，他招了，他招了。金苹果应该没拿了，赶紧走，赶紧走。是啊，可以。金苹果在身上吗？没有，我没拿，我没拿。在我这三颗。好。你要先远一点。哎，还好你看到了。我跟着前面走。我刚砍的时候有看到。啊，书本有谁拿到？在我拿，我这。哎，他们是拿到另外一个是不是？另外一个吧，应该是拿到另外一个。哦，有，应该是另外一个了。现在场上应该有三个，三只了。哎，看到前面树上，树上的树上。好，干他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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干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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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有武器吗？其实我没有。哎，那就。我空手吧，我空手。你赶快做啊！约在这，我怕我来不及。没事没事，我们帮你看。啊！哎呦，好像离我很近。啊、哦，凋零离我很近。呜呜！等一下，杰瑞抬头。好。哎，让哟。剩一个鱼月，剩鱼月。我们只能牺牲杰瑞了。对，我看到，海边，哪里啊？我看到，坐一下，我怎么没有死哎！我刚刚绕很久，怎么回事？太强了吧！好快，真的好快，太快了！我要爆料。欸、有人在团战的时候还在打猪啊！有人很爱打猪，谁？猪猪啦，猪猪害的啦！他那边砍人，那边砍猪。他一转头看到一个粉红色在那边砍下去，嗯，怎么是猪？我那个就有人头发上粉红色的对手只有一个哦。对啊，看成什么啦？不是，我以为是我某个认识的那个 N 开头的谁？开头很多，应该都说 ID 里面有底线啊。对啦，啊，是不是几个字啊？四个字是不是啊？这也有表情符号啊。对呀、啊，团战的时候还在打野啊。那抢一下红嘛，是不是？红 buff 是不是？抢完团灭。猪霸你有抢到了吗？看来是没抢到哈。而且那时候我抢凋零，想说没看到你们，我就赶快跑，赶快跑。想说我被打，我还以为我是被凋零打。哦，哎，猪出来了。猪猪，来自你们。猪猪，太多了。好可爱。下一场，下一场。那超快，超快，这就是速度。凋零没什么存在感。真的。我有轰到。200没参与感。凋零没有参与感。就像200一样，哇！二零，好的，还要再雕一次吗？好、啊，这么刺激，那我去尿尿一下。哎，哇，这个场地呀、啊，哎呦喂呀、啊，哎呦，这个地方凋零是不是会不、啊？哎呦喂呀、啊，有点，而且还要在树上有没有？我们大家都要变跳跳忍者了。还有，要跳要提升吗？没有大，大峡谷，大，有没有那个峡谷？哎呦喂，那边吧，嗯，好深哦，大峡谷，暗酥酥。嗯哼哼哼，呀，之前应该是有玩过跳要提升场吧？有啊，这样你想要再跳一次？不要再放猪了，我想说就是大喜。
假如就是逼不得已要跳的话，跳超怪哦，然后就被凋零看到，打怪追你是不是？对。先一个，没有个大水池啊，直接招出来了。好了，在水池上，水池上，我也来了。OK， 可以。嗯。哎，水里不能招，白痴哦。不行吗？头颅直接冲走。要再高一格啊！有出来了，有了。湖中大怪物，哇！你是湖水怪、啊，嗯，还有一只要在哪？偏远一点。哦，那只真的站在中间，乖。马来西亚如何？他没有动。马来西亚如何？好远。啊，另一个是在，哪里啊？超级不知道。15120153，哪里啊？你这样讲，我也不知道在哪里。有点远，XYZ 啊，好高、哦，可以，这是哪里？我是谁、啊？太高了，太高了吧？我看到了，对啊，不然左右都有，有三个地方可以拿，好不好？中心点跟另外两个高地，好，哦，中心点看到了，有点想选择不拿，太高了，拿一下嘛，你拿了，太高了，帅气跳下去啊，老帅死。帅气变成粉末、嗯。我要把这段截给 Moco 看，哈基。Olio， 我要把它截给他看。他不是，这是我认识的另一个朋友。你意图使人联想、不是啊，他自己不想解释，我们只是要截给他看而已啊。对呀、啊，你为什么要解释？你为什么要解释呢？越解释越觉得没有，你们自己想太多。这个日本人 ，OK， 好可爱，耶！等下你抓上面，现在截图，现在截图，截起来，截起来，不见了，猪猪的 ID 不见了，看不到，对，藏在哈基的身体，嗯，哦，对啊，会不见，被你身体挡住了，欸、所以就没了，嗯，哦。你骑在谁身上啊，哈基？骑在谁身上啊？嗯，六零是谁啊？就他在骑猫六啦，他在骑猫六啦。哎呦！他说你是猪，没有，你才猪，他砍不死。哎嘿嘿，奇怪，莫名其妙。嘿嘿嘿嘿，很调皮哦。随机分队啦，分好分起来。好像。起来，好，这场就没有那个了、嗯，没有随机物资箱，三个点啊，三个点都有一排的，好，99，耶，不用倒，小心凋零了，呵，那就让我们休息，好，我还梦到我是抽雪茄的那种。变得很话题又回来了，超级有钱。我掉去了，没事。因为在梦里我的感，我的梦里我的感觉是，我们在哪？我要下来。可是他那个都在很高哎、欸。啊，那我错了。哎、欸，我们超级远呢、欸。刚好 A 很远 ，A 可是在20。嗯。惨兮兮。那就先。做个木质的武器吧。好，嘻嘻嘻嘻，哈哈，谁？哈哈哈！哎、欸，突然小雷，你要死掉也不错啊，死掉会有那个啊，镜头哦哦，哎、啊，那个给你啊，我走了。那个工作台送给你们了。哦、我以为你要说你要去死，没有啦，不会啦，很像，你知道吗？对啊，我想说，哇，现在是这样子啊。没有啦，我没有那么坏。头颅给你们，我走了。这里有三呢，我直接。我还挖。有石头，有石头。我砍木头给你，团团。对啊，你一直加丢木头给我。石器时代咯，我们挖一下，挖一下。他们有石器时代了。应该顶多对啊，那个你拿走。石斧顶多就只能够了吧？欸、给你，不要做。那这给你。好。啊！
很高哎、欸，我们要翻山越岭呢、欸。对啊，要加爬树，太远了，就掉。救命啊！至少那个、啊、X 可以先跑，毕竟也在缩圈喽。他现在因为是指定缩圈，所以没有提示。哎、欸，等一下、啊，大家要小心，不要被边界压扁。X， 哎、欸，我们要往哪边走啊 ？X 要往零的方向走。嗯，我看到边界了。西瓜，我看到西瓜，可以吃的。哦，吃。我收集，我副手可可豆，我这样超强。要边界来了，边界来了，走了。对啊，你们小心边界都来了。好远，我要赶快跑了。哇，你是不是落单啊？好像是。万一反应就先跑 X， 你说到、嗯、太远到零零是不是？对、欸，其实要的话是要到零零呐，因为边界都说了、哎啊，因为中心点也几乎靠近零零了。嗯，我、哦、这个地形真的是很，对啊，很烦。熊猫就喜欢站在这里啊，哎、没有往下掉可以遇到藤蔓啊，这里太高了吧？哎呦喂啊，哦，好恐怖！等一下。下去啊！因为我平安往下了，而且我还看到枯弓啊，白痴哦！负一三啊，摔到哦，摔一颗星！哎呦喂啊！我看一下、哦，22负一三四，怎么一听到轰炸声？哦，旁边有凋零怪！哇，你那在水池哦？嗯，我、哦、这边有机会可以去开一个凋零的，好，交给你了。22哪一棵树？哪一树、哦？我看到水，我看到湖中怪人了啊！我要走了，我走了，还在找树。我也看到湖中怪人了，不是这棵吧？他不是女神，这棵是女神，哦、好远。嗯，我比较怕的是爬到一半有没有边界来，那怎么办？我比较怕是爬到一半突然有四个人冲过来打我这样。好嘞。哎、欸，我是不是跟你们走到不同了？因为我看到前面有一棵，下面有藤蔓。你是哪一个啊？看一下哦。哦，对，欸、不同，我也看到一颗。哦，不是同一颗，同一颗。我在那个，我在你后面。我也看到有一颗很高，你是有一颗放超高、啊。对对对，在巧克力，有在巧克力附近。那有一颗放超高的，直直往上啊，这样旁边还有留一些藤蔓。嗯，哦，还有机会直接跳下来。这棵超高的树有没有人去啊？哎、欸，我坐标看错了。哦，所以你不是这一棵，是远一点巧克力那个对，更高的，为什么？对，更远的，更远那一棵。我傻眼，我还有笔记。哈哈哈，你还有笔记？哇，记错。没事啦，很多人都笔记，但是都没有出考题啊。对啊，这考题有问题啊。我跟他铁。挖、嗯、拿一下，挖一下可以挖一下。打火机在峡谷下面，我下去。是在哪一刻啊？哎呦，边界算了，我不拿了啦，那太高了。哎、欸，我这边可以拿招哦。啊、你招，等一下。我觉得我这应该走得了。招拿了就得招。哦，我这附近有人招了。我招了。OK， 可是你受伤了哦。那一小伤哎、欸，我现在在看怎么下去。哎呦，我差点要摔到。拜托，他没看到我。的人，你不要、啊。不是的人，的人，的人，的人。哎，我听到爆炸声。Baby， 哎，我爬到藤蔓，我爬到藤蔓。Baby， 下滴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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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滴。队友，我是队友。哎，这是杰瑞啊！啊，嗨。我安全，完全。繁星，我看到繁星。还有刚刚蹲老半天，我想说，哎呦，没事，刚好等一下可以吃一颗，刚好等一下可以吃一颗。你要怎么过来？等一下，我们刚刚先烧铁吧。对对对，先烧，要先到中心吗？啊耶，我看到你了。我觉得能先烧就先烧啊，有足够的熔炉吗？哦，木头，我叫合成台，合成台，我给你，好，给你一颗，给你一颗。啊，那边那个叠高高是谁啊？换我叠喽，换我招喽。那里，繁星，哎、欸，那个给你一颗，一人一颗。哦耶！繁星也招了，哦，这样我们有六颗金苹果。好，需要帮忙挖木头吗？好挖。不要爆！不要爆！没事。哎、欸，杰克，在我们后面。啊！我看到了，我们后面一整队，一整队。哎呦喂！一整队喽！哎呦喂！我这边先收走，我现在有盾。你在哪里？我没有盾。
给你木头，他们来了，他们来了，走，先走，先走，走的，来了，来了，来了，啊，好痛，好痛，好痛！我看，我看，记得吃金苹果，我吃了，喂，头颅，头颅，哎、欸、小，杰克，杰克，幺幺四四四，幺幺幺幺，耶，耶，啊，没了，啊，没了，啊，幺幺四，哎、欸，那个，那个，反应还没来啊。我们怎么三打四？三个成功打四个了雕，凋零场就是这么迅速，好快耶、欸！我在哪、啊？我们在峡谷旁边啦。我在湖中女神这边呢、欸。好，湖中女神有点远，有点远。我们上去了，我们上去了。他砍树要结束了，凋零都没玩到啊！凋零，你到底在砍树啊？我们有找两只凋零，听到你们的召唤，两、个，两只召唤，而且我记坐标呢，还爬错树，爬上去，哎、欸，为什么你不是在这里？哦、你太多了啦，歪了太多只啊，太多了哦，反方向哦，对。繁星，繁星还在远方。我想说，在湖中这边绕一下。刚好那个、啊、这里还有挖到铁，至少有盾牌。哎呀，哎，都中箭龙啊！这中箭龙啊，这不是啊！哇，这 level 有点差别啊！开始在挖，开始在挖，在挖树啊！对啊，可是我觉得在主世界哦，他会在那个灵明的位置吗？嗯，他就一直在这边绕来绕去。太差太差，差血安静，超级吵，吵死了，好快哦，瞬间噗就没了，直接搏起呀，这藤蔓超级难爬，真的，我爬那个中介龙那个不是、啊、凋零怪的树超级高，然后下来还这边找藤蔓下来。这个就一般还是要玩什么？中间有村庄哦，哦，村庄，你要玩什么特别的吗？能有多特别？嗯，你上次玩死挖沟玩到有点嗨，苦力怕幸运钓鱼啊，就钓鱼苦力怕，哦，然后下次再钓啊，不然每次都在钓，真的。想一下哦，可以下一场再来弄特殊，我先打在指定在旁边。嗯，不然他有一个竞技场，我们还没。这是什么？竞技场。看一下竞技场是什么，好好奇哦。看得到吗？竞技场。对啊。在哪里啊？竞技场。玩家会随机传送到一个地方，嗯、然后来战斗。哦，好不好？这个十分钟就会传到。好啊，好啊，那我们就规定啊。啊？随机一名吗？没有，是全体。哦哦，对，那我们就规定，就是在传送之前都不能打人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，就能物资。那就开那个、啊，那就开那个隐形就好了。哦，对啊，就可以打，哎、就是隐形。好，每次玩这个都很怕，你知道吗？对啊，都会有坏人。没事没事，吓死嘞！可以巨人也隐形吗？没有坏人。